大家好，欢迎回来大声，我是吴薇。最近啊，我想明白了2件事儿。一个呢，就是在中共这么多年的宣传和洗脑教育以后啊，其实简中文世界存在着一个认知基本盘。什么意思呢？就是绝大多数的人啊，他们有一种共同的想当然的认知世界的方式。我当然觉得这个基本盘里面都是受害者，他们接受的东西也都是错的，是必须被改变的。那我要是这么想，其实我吴薇作为个人，或者我们大声就在做一件挺难的事儿，因为有一个基本盘啊，英文就是 base 啊，是巨大的一个群体。可是幸运的是呢，我发现呢，我的观众都是那些愿意主动脱离这个基本盘的观众。那么在简中文世界，他们就属于绝对优质的观众，是我必须认真对待和依赖的。这个我想明白了。第二个呢，就是说是什么形成了这些基本盘里面的这些个体他们接受的那些议题和话语。当然我说了，就是宣传、洗脑和大量的官方媒体各种这种公共话语里面的那些表述、文字讨论，就是我老说的带毒的东西。那这么说出来以后就明白了，为什么很多时候呢，我觉得我自己在鸡同鸭讲，就很辛苦。比如说我们在讲西方世界如何看中国这个大话题的时候，经常会发现，因为你的视角不同，你得到的结论和你整个这个分析框架是完全不同的。比如说中国的全球崛起这个话题哈，我前2天呢，国内来了几个非常亲近的朋友，在饭桌上聊着聊着，基本打起来了。因为他们一张嘴，我就感觉到了一种我特别反感，但是大家都特别熟悉的，就我说的这个认知基本盘，他们习惯的那套毒。比如说，他说中国就是在努力发展，我们中国多不容易发展起来了，但是西方就是在跟中国作对。我们中国朋友遍天下，别看西方美国掐我们脖子，但是我们是对的，而且我们因此也必须跟俄罗斯这些国家结盟。我一听这种带毒的表达方式，我就烦了。我当时饭桌上吵也吵不清楚，然后也就导致了我这2天在想这个问题。那么我觉得呢，我要做的是什么呢？就是比如说这一个话题，就是中国的崛起，中国怎么看，西方怎么看这个问题，就需要好好掰扯掰扯，好好说一说，那就是我大声和无畏我们要做的事情。那刚才说的这个，中国认为自己中国在崛起，接受了这个有毒的认知的这些基本盘里面的个体，他们就认为是西方在卡中国脖子，西方老跟中国作对。但想一想，那为什么现在西方会认为中国其实是有一个邪恶轴心国这么一个集团里面，它作为最重要的成员国，而且它也是个主导者呢？为什么呢？我今天就讲这个话题。正好我昨天看到外交事务杂志11月、12月刊里面有一篇很重要的文章，是个很新的文章，标题就是中国的混乱载体，北京不断扩大的伙伴关系中的军事逻辑。这个作者一会儿我再讲，这个作者是个女性非常有意思，背景很强的一个作者。他描述的是什么？如果我们现在认为世界是处在一个混乱，让大家都重新思考到底发生了什么的这么一个混乱状态的话，谁制造的这个混乱局面？他认为是一个邪恶轴心国集团，而他认为在这个集团里面，中国北京政府发挥了主导者的作用。而他因为出于自己的军事背景，他想讲的就是在这种制造混乱的过程中间，中国有哪些把手，有哪些 agent， 就是这些载体同时他讲的是整个这个混乱局面里面的北京政府的军事逻辑。这就有意思了，这就完全摆脱了认知基本盘大家熟悉的那些话语好，那我今天就来讲这个问题，就是这个邪恶轴心国到底是什么，这个混乱局面怎么制造的，然后为什么说这个邪恶轴心国的主导是中国。先说一下这个作者，这个作者呢叫做 Arianna Scala Mastro， 是个女性她现在呢是斯坦福大学政治学系的名誉助理教授，她也是一个国际研究中心的一个研究员。她主要的研究的话题呢就是中国军事和安全政策，还有亚太地区的安全问题。
还有呢，他也专门研究叫做威慑性外交。这个 Mastro 他的经历独特在于什么呢？他在美国的空军预备役部队中做过战略规划师，他负责的就是印度太平洋司令部的事务。而且由于他对美国的这个亚洲战略的这个杰出贡献2016年和2022年他2次获得了年度预备役个人奖。他写了很多文章，外交事务啊，什么经济学人啊，纽约时报、华盛顿邮报都能看到他的文章。还有一个呢，他有意思的是他专门写了一本书，这个书呢就是分析了中国怎么作为一个享有实用主义战略的这么一个超级大国，它怎么实现它的超级力量的，而且它是用军事思维，从军事逻辑去分析中国这么一个有限责任公司这么一个政体的存在，它不是意识形态切入的。这本书其实也是他写这篇文章的一个大背景，我相信也是这个原因，这个外交事务杂志才在现在这个混乱局面的状态下请他来写这篇文章。好，我们现在说，之前我的节目里讲过，西方尤其是北约的体系里，更尤其是美国，这2年都在使用一个词，就叫做邪恶轴心。你说邪恶轴心也行，罪恶轴心也行，英文其实就是 axis of evil。大家都知道这个词儿最初来源于2战嘛，对吧？2战的时候，这个邪恶轴心国的国家成员是谁吗？德国、法西斯、意大利还有日本，对吧？现在呢，不管是美国的外交官、美国的媒体、北约组织，还有越来越多的这个西方同盟，用这个词的时候，其实都在形容的是4个国家：中国、俄罗斯、伊朗、北朝鲜这4个国家，他们结成的一个新的集团。包括在外交层面上，西方现在也完全就是公开的、广泛的在使用这个表达方式，就是这个邪恶轴心。比如说2024年的6月，美国的国务卿安东尼·布林肯和这个北约的秘书长就是斯图尔滕贝格，他们2个呢就举行了一个联合发布会。在这个会上，他们俩就站在一起，肩并肩的表达了对中国、俄罗斯、伊朗、朝鲜4国之间不断加强的关系的这种担忧。他们认为这4个国家之间并非单纯的伙伴关系，而是一种相互协调的合作，尤其是在军事和外交领域。而这种合作的目的非常明确，就是削弱美国的全球领导地位。今天这个外交事务杂志这个作者 Mastro 呢，他通篇的意思其实就是说，现在的世界格局非常混乱，而制造这个混乱格局的国家是谁呢？就是这几个邪恶国家：俄罗斯、伊朗、朝鲜、中国。而中国又是这个集团里面的核心玩家，他用的是 master 我们都知道，大师，主人，反正就这个词哈。然后呢，他还就专门来讲为什么美国从来没有清楚意识到中国第一能够崛起，第二有这么多办法制造混乱，他也没有明白中国是怎么腾挪各种手段和抓手来实现这种混乱的局面的。这个 Master 还说呢，最重要的是我们要研究明白，在这个混乱格局中间，中国政府的军事逻辑是什么。那当然他最后的目标就是要讲美国如何应对。当然所有这些东西要是在认知基本盘那儿一听又完蛋了哈。为什么？因为中共宣传的焦点这些年是什么？是中国独立自主，很少或者淡化了中国其实与这几个独裁国家一直存在深度的合作。那所以基本盘们就该说了，我们怎么能接受中国是邪恶这个轴心国的主导呢？而且怎么居然不是俄罗斯在制造世界麻烦呢？好，我们来具体看。首先这个 Mastro 他先用了一些数字和具体案例来讲为什么能看出来现在中国在这个邪恶轴心中发挥的重要核心作用。他就说，比如2022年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以来，中国一共向俄罗斯提供了超过90亿美元的军事和民用两用物资。他说这些物资直接帮助了俄罗斯维持了他现在的经济运作，并在整个战争期间缓解了西方制裁带来的对俄罗斯各个方面的压力。第二个数字再看，中国的商品占了俄罗斯所有进口商品的 38%， 证明
中国是在通过经济支持来帮助俄罗斯对抗西方的制裁。中国和俄罗斯在经济方面的这种连接、这种互动是巨大而且紧密的。第二个例子，中国其实一直在真金白银的支持伊朗。2021年，中国和伊朗签署了全面战略伙伴关系的协议，大背景是全世界都在制裁伊朗。结果呢，中国成了伊朗最大的石油买家，伊朗90%的石油都是中国买的。这些具体的数字和案例呢，就说明这作者说中国就是在这个邪恶轴心国里面发挥着核心地位，因为中国不仅有实力，而且通过实际行动，在用经济和军事支持推动了俄罗斯、伊朗这些国家的战略利益，而且呢，也成为他们最重要的合作伙伴。这个 Mastro 说呢，但是中国一直表现的呢，不希望自己被视为这个邪恶集团的领导者，甚至不愿意被当作成员。比如说2023年4月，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强就说，中俄关系坚持不结盟、不对抗、不针对的第三方原则。这个话语是中国最近经常用的每一次西方指责中国和俄罗斯有这个军事联盟关系的时候，就用所谓的这个三个不。而早在2016年，中国当时的外交副部长傅莹也说北京无意建立反美或反西方的任何集团。此外呢，中国政府其实一直在避免和伊朗和俄罗斯签署任何防务条约，实际上他们在帮助这个两个国家，但是很多在国际冲突中呢，他们还表达的一些表达方式和立场与伊朗、朝鲜、俄罗斯都有不太一样的地方。那 Master 就说了，这个是中国有意采取的模糊态度，而背后是有原因的。实际遮掩的中国的希望是什么？中国就是希望取代美国成为世界主导力量。虽然呢，他们和伊朗、朝鲜、俄罗斯有合作，这种合作呢，实际上就是在帮助北京实现这个目标。但是中国也知道这三个国家也并不那么好控制，他们也可能破坏中国的计划，因此中国官员呢就必须拿捏一种微妙的平衡路线，既要和这几个轴心国成员呢关系足够紧密，这样才能随时利用他们的这种力量，但又不能太过亲密，否则这些国家干了任何坏事，中国都要跟着倒霉。那这个 Mastro 就说，很不幸的是，美国呢就让中国享受了这种鱼和熊掌兼得的局面。他说因为美国太过专注于猜测呢，就是他们美国老在想这几个国家会不会形成一个传统的防御联盟呢，就是其实美国人最熟悉的那种冷战阵营嘛。但是美国人没理解的是，中国政府在合作伙伴关系上呢，一直采取的是一种企业家式策略 entrepreneurship， 这种企业家战略在这里面是个贬义词什么意思呢？就是一种实用主义的，一切都可谈，甚至一切都是交易的战略。一会儿我们再讲。此外他说还有呢，中国第二个使用的伎俩，美国没看透的呢，就是这种 half in half out， 就是半进半出，一条腿进一条腿出的这种战略，它又加上一系列的实用策略。中国就是盘活了俄罗斯、伊朗、朝鲜这些国家的实际影响，而且这几个国家又分别可以给西方制造麻烦。美国呢也没意识到北京这种实验主义战略是非常非常成功的，而且因为美国一直觉得这几个国家还不是中国正式的盟友，那么美国政府的这些盟友，比如说欧洲甚至北约这些国家呢，也就从来没有因为任何轴心国这些成员他们的行为来实际惩罚过中国。但是这个邪恶联盟这4个国家在实际中就在分裂美国的联盟体系，许多美国的盟国呢，因为各自的地区麻烦，拒绝和华盛顿一道参与对抗北京的竞争。这是整个这个文章的主旨我先把它梳理一下，但是有一些细节我要拎。他说了这么一个现状呢，他的目的是什么呢？这个 Mastra 这个女士她说，如果一旦出现战争，比如说中国和美国真的打仗了，中国这种实用主义的策略呢，会相对更有效，会帮助中国
打败美国，甚至从军事上分析啊，他说因为如果北京和华盛顿不得不交战，这个四国轴心集团呢，因为已经在军事问题上足够强大，也足够存在一种协调模型，所以他们可以随时联合起来作战并击败美国。他说但这些流氓国家呢又并不是一个紧密协调的集团，他们也可以轻易的发生各自的冲突，也可以随时在自己的地盘上发动新的地区冲突，来分散美国的资源，干扰美国的盟友。这样呢就给中国制造了更多的机会，让北京政府能够取得在美中对抗，尤其是军事对抗方面的胜利。好，接下来我们讲3个点，一个就是他所说的这种混乱的秩序到底是什么，第二就是为什么他说中国是在刻意制造这种混乱的秩序，而在这个混乱的秩序中，中国怎么找到它的这个执行的载体，中国又怎么受益的。好，我们接下来先讲就是这个 Maslow 他分析的中国崛起的3种策略，他归纳成模仿、利用和创新创业。他说中国的崛起路径啊，并非是简单的仿效其他的大国，而是通过3种策略的综合运用来实现的。这3个战略是什么呢？就是一个是战略性模仿，一个是利用机会，第3个呢就是所谓的创新型创业行为。他说这3个策略是让中国可以不引发大规模的国际反弹，而又逐步积累了经济和军事力量的关键。具体来说，第一个，战略性模仿。他说中国啊，在部分领域模仿了美国的发展战略，特别是在那些既可以集聚力量又不会引发强烈反应的领域，比如说自由贸易和全球基础设施建设项目上，中国的全球战略布局是很像美国的。比如中国的这个一带一路倡议志在推进中国的这个亚非欧大陆上的影响力，可是这种全球性的这种联盟战略呢，它模仿的就是美国第二呢，他说中国采取的策略是利用机会。什么呢？在一些国际事务中，中国会通过利用机会来提升自身的地位，又避免呢与美国直接对抗。比如2022年俄罗斯入侵乌克兰以来，中国实际上成为了俄罗斯最大的经济支柱。一个是中国提供了超过90亿美元的军民两用物资给俄罗斯，同时在俄罗斯所有的进口商品里面，中国商品占了38%，又给俄罗斯输血，又给俄罗斯提供他们需要的军事原材料关键的民用材料，甚至民用物资。就是从实际上西方想尽一切办法的形成的这种对俄罗斯的制裁被中国瓦解了。第3点就是创新和创业。这个 Maslow 说呢，当模仿或者利用现有的策略可能引起强硬的反应的时候呢，中国就采取了一种创新的一种独立行动。还是拿中国和俄罗斯来说，中国和俄罗斯一直有这个能源合作，西伯利亚的这个天然气管道每年向中国输送380亿立方米的天然气。这种新的创新性能源，这种新的合作方式呢，就确保了中国的能源安全，也避开了西方对中国有可能采取的这种能源供应的制裁。Maslow 就说，通过这些战略啊，中国其实呢从资源有限的地位起步，可以迅速崛起成为全球大国，而且还避免了因为崛起过快导致的国际的强烈反应，不知不觉的就站起来了。他的结论。然后再来说他刚才讲的这个企业家式策略是什么呢？就是务实的，针对需要，实际需要给具体的灵活应对方案，这样呢来维持和其他的这几个独裁国家合作的同时，又避免了陷入正式的防御联盟的这么一个困境中间，这样中国不就可以躲闪了吗？就是这种务实的像商人做生意一样的这种战略呢，帮助中国在经济和军事领域上获得了实际的利益，又避免了因为跟其他几个国家形成了正式的联盟而带来的这种国际责任和风险。
再拿中国和俄罗斯这个合作来说哈，就怎么体现中国的这种商人思维。他说，尽管中国一直强调自己在乌克兰战争中从来没有直接提供过这个军事援助给俄罗斯，但是中国其实通过经济支持又帮助俄罗斯在西方的制裁下一直保持了经济稳定。同时中国还买了大量的俄罗斯的石油和天然气，而这些交易呢比欧洲市场上的这个能源交易低44%。中国等于低价买进了石油和天然气，同时又在现金和物质上提供俄罗斯的帮助，而且在军事上等于也帮助了俄罗斯。向俄罗斯提供的是军民两用物资也就进一步支持了俄罗斯的俄乌战争。再说与朝鲜的合作也能体现这种商人的灵活性思维。这个 Mastro 说，比如说2021年中国和朝鲜更新了他们的这个双边防御条约，保持了两国在安全事务上的实际合作。但其实在2023年俄罗斯和朝鲜呢又签了新的防御协议，可是中国就跟俄罗斯和朝鲜又保持了距离，就不参与俄罗斯和朝鲜的这个防御协议。当外界问中国的时候呢，就说这个是莫斯科和平壤之间的双边事务，我们不干涉。然后他就说，这个商人思维再体现在哪儿呢？与伊朗也是这么干的。中国和伊朗之间呢，大量的是在能源合作方面展开关系。比如说2021年中国也跟伊朗签署了全面战略伙伴关系，伊朗的石油也都卖给了中国了，90%，我刚才说的这个数字。这样的经济合作帮助了伊朗面对国际制裁，又保证了中国的能源需求。这个 Master 说，这样灵活的策略让中国一直在国际舞台上呢最大化自己的利益，同时避免因为过度亲密卷入刚才说的这几个国家他们自己的国际争端中。这个 Master 就反复的在警告美国政府因为我们都知道外交事务杂志它的读者群主要其实都是政府里面的决策者现任的和卸任的这些官员，尤其是外交和双边事务之间的官员，所以他这个文章还是写给这些人看的。他就说美国要怎么办？美国必须改变自己的应对策略，美国一定不要再分别或者分裂的对抗这几个国家，而要采取一种整体对抗的思路。他就建议说，一个是美国需要调整对中国的应对策略，与其试图去从这个意识形态方面或者在实际的交往中去分裂这几个国家的关系，你也分裂不了。他的意思是说，他认为美国应该干什么呢？应该开始将中国、俄罗斯、伊朗、朝鲜这4个国家视为一个整体，将其视成一个独裁集团，然后就在外交和经济上共同制裁这4个国家。他说，比如如果美国现在要应对俄罗斯对乌克兰的这个侵略嘛，这2年了嘛，他说美国就不应该仅仅制裁支持俄罗斯的中国公司，而是考虑将中国政府作为一个支持实体，对整个中国采取经济限制措施。同时他还说，他说应该呢，美国就直接跟北京政府说，除非俄罗斯回到谈判桌，否则这些限制就将持续。他说这种整体策略才是唯一能够决定美国未来在全球大国竞争中是不是还有绝对这个成功地位的当然我刚才说的这些话都是这个文章里这个 Mastro 的一个分析和建议，我这个地方非喜勿喷别喷我只是讲西方现在怎么看中国，然后这么一个在美国军队里做了很多年的服役的这么一个学者，他现在在给美国的决策者出什么建议。到这儿的时候我们就可以总结了。今天这篇文章呢是美国的主流的学术界的一个政策分析文章它讲的就是现在这个新的混乱的秩序是跟中国政府的策略相关的，西方这么认为，而且西方认为这个罪恶轴心国主导者是中国而不是俄罗斯，而且他分析了中国有一套模糊的外交战略，故意防止这种实际的军事联盟，但是在实际的合作中，中国是聚散
都有自己的非常强烈的目的性，跟俄罗斯的合作，跟朝鲜的合作，跟伊朗都体现了中国的这一套模糊战略。而他认为美国呢过于忽视了中国在这种模糊战略中实现了什么。他认为美国如果再不转变思路，不再把中国认识成这个邪恶集团的最后的最大的主导者的话，如果中美有军事冲突的话，中国会盘动他刚才这些说到的这些国家的力量，打败美国。等于他在强调中国现在在混乱社会秩序中的军事策略。当然今天的这个分析呢，肯定习惯中国这种话语方式的朋友们肯定会很不舒服。可是我想再强调的，这个现在就是像外交政策这样的主流杂志这些学者们他们的一种政策意见和一种分析。那么其实提醒我们的是呢，有的时候我们要真的要跳出原有的认知框架，甚至表达方式，甚至这种问题意识，来看一看全球格局下面的中国到底现在是什么位置，中国人接受的这些东西之外还有什么。当然并不是说西方这些东西就全对，那当然中国也有巨大的问题，这个是我们一直做节目的一个初衷，就是换一种视角看问题。好，今天的节目呢就到这里，我们下次再见。